可以了。EA Sports。EA Sport。嘎的 JJ 又要继续来为大连人效力了。我也要踢进世界杯。有上场的机会吗？有啊。上一次上场的时候，守住了最后的关键那一球，教练很欣赏我，以后都很有机会上场。继续我的职业生涯。看呀，自动进度嘛，这个嘛。什么时候这群足球赛已经踢过啦？我跟大凯是直接把白痴他们踢爆。嗨家，哎，我们上次，我们目前大连人在冠军杯里面是排名第四名。为什么没有第一名的人啊？欸，第一名的是谁？看一下名次。哦，有一队六分欸。没事，我们还在这个前段班，还能进季后赛。我看一下，我最近薪水领薪水了，来，我请大家来一场这个巴士之旅，好不好？做投资哦，好，晚点再来做投资。我目前，也没有办法训练了嘛。好，哎，友谊赛，大连人 VS 广州，2月20号，今天是友谊赛是不是？今天是几号啊？怎么看今天是几号啊？看一下赛季。今天是20号的中信友谊赛。友谊赛是为什么有？为什么它叫友谊赛啊？我看它不是有记录在那个联赛里面的吗？我先点一些能力值啊。这能力值是自动上升的吗？不知道，这不就是一般比赛吗？这能算友谊赛吗？球员的成长，哦，我可以点天赋哎，哼，禁区之王，漂亮，这就是我。我装这个，怎么装不了？啊，装了，装了。我有几点？我有12点天赋哦。我看看，你撞人比较会撞赢。哎，对，他自动帮我点这里了。好，那我要走超快好了，提升我的反应速度，体力要好，还要跳得很高。好，这样。我就是体力超好，可以踢整场的那一种。教练，你派我上踢120分钟都没问题。比赛开始了。
啊，我没上场啊。啊，一比一啊、哦！哎，教练，我没上场，那是很怪啊。下次比赛什么时候啊？哎，换比赛嘞！接下来是中国超级足球联赛啊，这是正式比赛了。好，正式赛开始了，我要先抢到这个先发的位置。弹球，好，我练这个盘球迷宫，我直接都练这个最难的，让教练知道我的厉害。基础进攻，绕轮子，来。怎么样？这个运球，教练，这运球怎么样？射门，漂亮！哦哦，哎，左边运球，右边运球。来，往下运球 ，OK， 射门，很好的开始。教练，你说我这盘球怎么样？啊，就是这样。就是这样啊，很好，靠着这些做得很好。我看啊，R 可以传球，然后射门，好，R 传球，好，先拿到球之后 R 传球。然后我射门，哇，怎么样？哎哎哎，球被抢了！我溜他！哎哎哎！靠，过他！教练，好，来，怪怪的，传中，射门，传中，啊！喂，搞得这队先来一个盘球，怎么样？假动作，再假一点，传球，兄弟，射门。哎，先传球给队友，然后我卡个好位置，然后他传球给我，然后我直接射门。等下，我决定我自己带过他。请重试一次。OK， 这样都被守住，怎么可能？先跑一下，准备靠我传球，超级长传，嘿，这里先传球给队友，哎，他越位。
这样都没，这样都没进哦。我先保住球，我先保住球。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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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自己过他，我再过一个。兄弟，你位置不错。射门！哎呦啊！完了，球被拿了。队友位置好哎，我先绕过这个人，然后来一个精彩的长传之后，他直接射，怎么样？不好传呐、啊，不知道、啊、有人盯我，不好传呐、啊。这对面跟我练习的，毕竟也都是职业的、啊，没那么好传呐、啊。哎，不是啊，队友还会有接不到球，是什么状况啊？我受不了了，我自己来啊！哎，不算，不算，不算，这好不算。我队友这水平我也没看懂，我自己来，有了吧？哇！哎，他这样没犯规哦。射门！漂亮！哎呦，两个假我，对位置不错。哎，不可能吧？我先吸引两个人注意力。他还讲，哼，被我过了，被我晃掉了。哎。这里先传给队友，不是哎、欸，这个队友完全就不是一个队友的样子哎、欸。教练，我建议这个直接下放啊，这个打不了职业啊。哎呦！好，很好。运一下球，运一下球，保一下球，保一下球，慢慢推进，不要急。踢足球就是不要急躁。完蛋啦！哎，真的先别急。好，盘球，开始练盘球。盘球能有什么难的啊，教练？哎哭啊！好啊，偷我球！还出界啊？这样还出界啊？哦、他们就是在外面随时准备抢我的球，这样啊。可以，守得好啊，阿 Z， 非常出色的表现，往往是盘球天才，非常出色，升级了。解锁天赋，最后防线。哦，难道我其实适合打后卫？不对啊，我这盘球，我的射门也不错。我刚射门其实也射得不错。OK， 教练，我训练完了，下一次比赛什么时候？
25号超级足球联赛就开始咯，25号到了，今天是我们主场的第一场比赛，先来为我们球队拿下一分。我的称号还没来啊，现在我才是一个足球新人而已啊，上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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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上场了。按住 L 选择一个参与入球，好，我选择这个参与入球。77分钟1-1，情况正焦灼的时候派上我上场，但我得先搞清楚我们球门在哪里。They've given it away. Plenty of support here.需要收拾他，我位置好，漂亮，哎 ，might be able to get in behind the defense. 碎，给我 ，fair challenge， 冲啊 ！Well, transfer speculation is all part of football, and there's been quite a lot of speculation on this front. 他出界 ，deal has now been confirmed, Stuart.Well, he's a great talent. Hopefully, this move will see him play at his best week in, week out. It's a really good move for everybody. Really good the move, 哎，听到没有？后卫撑住啊！不要啊！不可能吧？哇！还好。On a time for composure on the ball.我现在站位不错。I was certain we were going to see some late drama there. So unlucky not to take the lead. But you just get the sense it's inevitable if they continue to create chances like that. But it should boost their confidence. 他想自干。至少拼个角球吧。Well, that is how to nullify the opposition. 我受不了了。哎，可以，我把球抢回来了。不是啊，我帮不了他，他来上半边，我难道会飞啊？我守死这个29号啊，这是他们王牌啊！进攻了。Nunez。可以啊！哎，好像又不太可以哦。大连人一个漂亮的进攻机会，有吗？没了，球都没了。Junior Negao， 嘿，子刚 ，Eric， 我位置不好，我也没办法。哎，对面也是偏厉害啊。Nunez and the fourth official confirming that we'll have one additional minute. 有，我现在这个位置好像，哎，跑起来！哇，非常危险啊，非常危险啊，来，球给我，球还是给我，实在。延长赛。我队友在搞啊。Well, they should be really happy, not just with the result, but their overall display. They fully deserve to get a point. 我没流什么汗。Good opening match for them. 不累，这场不累，我可以再踢十场。中文转播，还有中文转播。我感觉我刚刚那里也射不了门呢。看一下，那我们1-1是哪几分啊？啊，我还是替补啊。怎么没有延长赛啊？1-1耶。
比赛表现未如理想，感谢大家的支持，谢谢大家，我们大连人会继续努力。下一场比赛是3月5号，就是一个礼拜之后嘛。他的这些正选楚子秀，我对你最近的表现感到失望，我不肯定目前应不应该把你放入阵容。如果你想要获得正选位置，请做好训练，好，专心做训练。传球迷宫，好，练传球，我就是来练一下传球了。我先把各种传球都练好，高调长传，这个重要的。是教练刚刚很明显不是我的问题吧？球门突击，Q 加滑鼠移动可以横移盘球。横移盘球是怎样？这个迷宫我很会，就是冲过去，然后最后给他来一个射门。哎，没过到这个。盘球迷宫其实不简单啊，不是每个人都可以成功完成如此艰辛的训练。冲啊！射门，漂亮，非常出色，盘球之神，高调长传，按一，然后瞄准，好，练习传球给队友，这有什么难的？我阿嬷来都会啊。哼 ，easy， so easy， 避开这些假人，哎呦，哎，然后在这里来个大回转，是不是？可以，然后大回转，漂亮啊！太出色了，关键救援，等一下会关键救援哦，看一下，还可以跳得像袋鼠一样，体能整个拉满。世界最强前锋啊，训练该做的也都做了，再来就比赛了嘛。怎么样，教练？至少我也上半场吧。80分钟0比0的时候，关键时刻，这确实是关键时刻。They will make the change now.盘球成功率，我盘球大师。为什么按住 L 根本就没有用啊？零比零就是会派出大将的时候，你们知道吗？有没有在看足球啊 ？Short corner favorite.
shot attempted. 漂亮。Putting his body on the line. 哎，可以可以可以。这种敌人有个红色的在这里啊，那该不是他们守门员吧？哎，可以，还行，他踢出去了。Substitution then. Let's see how it affects the match. 裁判，裁判敢进来啊？裁判不怕被踢掉、啊、？On the attack. Is this to be late? 哎，位置真的不错哦。我已经冲到球门前面了。To shield the ball. Well, that's the end of that move for now. Now, counter-attacking possibilities here.Well, the attack lacked a little bit of oomph. 队友在干啥？队友在干啥？ Something positive. 不能让他这样吧。Very quick thinking there. 漂亮，他的这个漂亮的铲球解围。跑起来了，跑起来了，跑起来了！机会，稍纵即逝。队友，这传的是个啥呢？Into the advanced position, but timely defending when it mattered. 可以，成功了把球运出去。Five minutes to go. 我开始跑了，我开始跑了。Tension building, still level. 射门！哇！Remains, but not for the want of trying. Well, that was a decent effort, but overall, the defenses have been on top in this game. 好可惜啊，就差那么一点点啊。守门员开球，我直接铲，哎呀，可惜。这里只要队友断到球，我就是直接一波快速的反攻。That's useful play, but nothing. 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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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三前锋进攻。Can they hit on the break? 这传的是个啥 ？And the counter-attack came to nothing.哎呦呦，撞在一起了！裁判这都不吹哨，不理了，裁判再不理，哎呀！这还不好说。Well, here's the replay, and what a well-delivered cross this is.Perfectly placed. 哇，他这一波传球之后射门，哇哦，这配合。守门员直接滑倒。不愧是现在排名第一的队伍，由这个十二号孤立轰。王力宏录的球。Well, the ball is moving once more. How important will that opening goal prove to be? 这个传球，哎，机会来了吗？机会来了，我先过一个。Board showing one additional minute. 哎，不行了， Nunez 过不了他。Unless you're in attacking position, it's not too late for them.哎呀，他踢我啊！完了，大连人输了。不是，我刚刚要，我刚刚要大脚一踢，直接来一个蒙古射门的。但他刚，啊不是，对面刚刚那个后卫踢到我了，你知道吗？教练，你有看到吗？哇，这么关键的时候，对面竟然采取这种犯规的手段。Tension building, still level. Long way out this.
哇，我这一球打中了球框。非常的可惜。大连人好像也很怪。来看一下我们最近的排名。整个球队的情况目前十分的低迷，我们得看一下状况。教练，我觉得我们得改变一下方针。我们现在非常的奇怪，第十五名，前几名才可以打季后赛啊。刚刚跟我们踢了广州城，目前四分，暂时排名第一。我们还有一分哦，我们平手拿一分是不是？我得去发表一下那个了。对对对，我先跟教练讲，真的有问题，这球队真的有问题。我们先改进一下计划，然后感谢所有人的支持，我们大连人会继续加油的。我决定买一个好床，让自己睡得好一点。我再打个领带。OK， 开始训练。我觉得我得练一下这个过人。有没有关于过人的？与球员的身后盘行花式哦。哦，定点球，十二码对战，这好像才是我该做的。不对，我感觉我就该练射门。近射，远射，防守也练一下好了。好，这样来。Q 加空白加左键进射 ，OK。嗯，有了，很好的开始，非常好。非常漂亮，有守门员我也不怕，射门之王直接穿过守门员，就是这样。左键射门，然后空白加左键，左键加左键。哎，对，好啊，这守门员那么会守是不是？记得。有了哦，有了哦，我越来越会。
不行嘛，再一次，完全懂了。我越来越会射门啦，先瞧角度，然后越过守门员。就这里。有哦。感觉我半场就可以射门哦。射错地方了，漂亮，非常好，我已经完全的为下一次的比赛准备好了。右键包抄，左键拦截，按住空白键可以再叫人来一起包抄。包抄他，漂亮，然后呢？然后我要射门。哎，哭啊，越位啦！叫队友施压。哎，这队友行不行啊？这队友是踢个啥呢？怎么样？等一下，画面怎么会一闪一闪的？是有，来，球给我。来了，近射！漂亮，铲得漂亮！碎，球给我！哎，我越位了！哎，不过我们的防守真的很强，很好。教练又看到了我身上的希望。主场联赛。这一次面对的是同样是一分的河南高山龙门队。哎呦，下半场75分钟的时候，目前1-2，高德直接上场了。So deciding to make a personnel change at this juncture. 准备好了 ，ready。达到 7.5 分没有问题。God 直接上场了，现在对面压力很大。来一个3-2逆转吧。敌人在哪里？ Now we're inside the final 15 minutes.And tremendous individual skill. And the counter attack is on. Options available. Well, it fizzled. 可以啊。哎，哔哔哔哔哔，谁犯规？他犯规。Well, no card, but the referee making it clear next time there will be one shown. 什么状况？刚刚什么状况？我犯规，我哪有犯规？是哦，这头顶球！哇哇哇哇！危险危险危险 ！Not quite in the end. Well, how good was that? It's such a difficult piece of skill, which he made look so easy. That deserved a goal. 自由球，我不能去拿球吗？有规定是不是？来，我这一波怎么样？
10 minutes to go. Adrian Niezajewski. Now let's see what they can do here. But nothing. 四幺四幺，拿得好，队友拿得好啊。Well, just listen to this crowd. They want a bit. 这回传呐。There's still plenty of time to find an equaliser. 我建议长传给我。Maybe two.Interception to snuff out the danger. Counter attack. 没看到。Good option. I 先来铲一手，漂亮。哎呀，球被抢了。Now that pass easy on the eye. 哇！不是 很多人夹我，很多人夹我。不是我们这个队友的防守，我是没有办法。To pick out this pass shows wonderful vision. It's inch perfect, and the movement is good, making for a comfortable finish. It's a really great goal. 对啊，刚刚没有人跟我，我传不了啊，我传不了，我被三夹啊。啊，你看这个被换下去了。Well, it's a tale of four goals in this match now. 3-1 it is. Ah! 球走没了。Enrique Dorado. Caranga. Well, a top-notch piece of defensive judgment.他又犯规了，我们的丢球，漂亮，进攻的机会，他那硬要抢，哎，拖时间的。The cross is on. 哎呦，被顶走啦！ We are going to have two additional minutes. Well, clattered away.完了，大连人好像这一场难以回天了吗？Now showing excellent judgment to intercept. 哎呀，结束啦！输给河南龙门队啦！But today was a different story. They just lacked that bit of energy. Hopefully, it's just. 我一个天才来到队伍。没事，赛季才刚开始。他的一球，这球无人防守是偏浮夸。我又升级了，我又更强了，我要提升我的这个速度。还要更快，前锋就是要快。禁区之王，现在根本走不到禁区啊！我要走一个远距离射门的。提升远射的力量，我还会耍杂技啊！没事，我们的这个排名依然是没有变的，别慌，我再跟教练谈一下。教练不跟我谈哦，我们会再改进自己的踢球状况。感谢大家的支持。
购买弹簧床，又是训练的时候了。我虽然是个新人，但我好歹也是个明星球员啊，就练劲射。每天射门一万球。开始训练。那我现在很会射门啊，但是这球不好运到那里啊。对啊，你看我射门厉害的不得了啊。我先试试看过这个人，然后再射。我先绕过他，哎，先绕过他，然后射门。哎，漂亮的尝试，不好过，这人不好过。不是，我就不能把球往前踢一点，然后我跳起来，跳起来，跳过他吗？只要被追着打，确实是有点麻烦了。现在知道干嘛？漂亮，防守。为什么？我们不是要练进攻吗？OK， 对面一直拖着我们。哎，不管了，直接铲球了！哇！漂亮，反击！好，开始反击。原来是要练抢对面的球之后，然后反击哦。OK， 好，明白了。漂亮漂亮漂亮哦，漂亮哦，会了，防守越来越会了。不是，他要传球给队友，他要先说啊，那队友不说，至少也给我个眼神吧。你当越位了不是吗？哇，哎，这可以的吗？他直接从那边铲我。OK， 这个人的射门能力并不如我，还是由我来吧。怎么样，这个射门？漂亮，就这样。哎呦！哎哎哎哎 ！OK， 这个队友还假摔。
怎么样？我要是刚刚再来一个倒挂金钩，完了，球被。有机会吗？机会来了吗？队友再跑动一下吧。我这样被盯着，我也没什么办法、啊。我晃不了他。来了，射门的机会。哎呀！OK， 真的很不好射门，漂亮！哎呀，被他铲到啦！水哦，这个卡位好、哦，啊！我这么好的传球，他。跳得不够高，或者说队友跳得不够高，高估了队友的实力。这谁没开二度？祝河南高山龙门击败大连人。大连人还在蹲啊，我看一下现在第一名几分？北京队九分了，厉害啊！又是我们的主场，嚯！来主场。1-1，非常关键，上海队。And they will make the change now. 又来到关键时刻了。进球一次，帮助队友，关键胜利。啊 ！Wonderful challenge and a throw-in. Wonderful challenge. 耶，这怪怪，这怪怪。Refereeing advantage in operation. 水哦，水哦，水哦！哎，这怎么是他接的？哎，对 ，You still pushing for a winner and a foul in 犯规，犯规，犯规，他犯规，越位。哦，换人了。对，这个打得不好，教练换的队啊。我现在负责干嘛？现在什么状况？A long way out, and a goal! This is why we adore this game. Late drama, and now they're in front. 惊呆了 ，God 在这已经惊呆了，这是什么队伍 ？Well, I have a feeling we're going to see this time and time again tonight. It's a fantastic bit of technique, just to get that much lateral movement on the ball. Wonderful. 不是应该跳起来挡的吗？怎么大家看着球飞过去啊？很怪，很怪，现在很怪。Well, a dramatic moment near the end, and that might well be.
And he stopped them in their tracks. 这很怪。不得不说，这确实很怪。角球。Had that gone in, there was no way back. Not much time left now, though. 不是我一个前锋，我也没什么办法。我就说等队友传。我必须找到那个进球的机会啊！哇，收得好，右脚球。啊，越位，原来是越位啊！我发现这个滑鼠控制有点尴尬，就是如果画面不在我那里的时候，我就只能往回。啊啊！这球掉了。Good technique displayed. Chance to play it in, and thwarted there following the cross. Well, it took a deflection. That'll be a corner. So that free kick goal once again.完全没有道理，这完全没有道理。And a short corner, let's see. And with that, the attack fizzles out. 来了，机会来了。哎，英国。Can they fashion something? They need a goal.Well, ah! 完蛋，这球怪怪，这球怪怪，漂亮，这个背传漂亮。Well, he's given us away. Well, the conditions look pretty good for the counter attack. Oh, 出界 Bad pass. 准备跑起来喽！这是最后的机会了，各位，最后的机会也没了！哎呀！输给上海队啦 ！Yes, Derek, it was a tight game between two very good sides, but they lost concentration late on, and it's cost them dearly. They'll need to get over that quickly. 后面不是啊，我是前锋啊，我就只能在那里啊，不然没有办法进攻啊。我那里应该射门的，为什么不射门？在我那里为什么不射？哇，他这一球踢的是真的高啊！A really good stop at the critical stage. Well, had that gone in, there was no way back. Not much time left now, though. 我在这个队伍其实分数也算高的，浙江也赢了，完了，没能成功，没事，下一场一定行。我再跟教练讨论一下，我再积极改进一下。不是教练，那个队友真的有问题。你现在来看我训练，你现在来看我射门，你看我怎么射门的。击败龙门。对，然后再给你看一下我的盘球，都很厉害。
我只要没有人防守的时候，看好，就是这样。啊、不是这样，是大概是这样。对，就是这样。海队竟然守得住我，漂亮，射得漂亮。对啊，就是这样啊，就是这样啊。为什么到场上的时候会变那样？怎么可能？射门就这么简单啊，就对着球门然后射门啊。哎，机会来了，漂亮。好，哇，OK， 跌倒了，没把这个守门员给踢死啊！再一次，漂亮，就是这样踢嘛，还敢出来啊，守门员！看到没有，这个被转射门，哎，我知道了，我大概有头绪了，这就是我的武器，这样射，先把守门员放出来，然后射爆他。
的表现目前无法放到正选，如果你一直没有改善，我会把你租借出去。大连人的领队，什么状况？现在什么状况？我去看书，我先看点书。很怪，我踢得很差吗？他的 JJ 的粉丝难道会觉得我踢得很差吗？尝试突然改变盘球的位置，让对手无法预测，就练这个。开始练盘球。将防守球员引过来。哎，把所有的进攻情境全部练一遍。怪怪怪怪，我感觉不如我自己射。有啦，就这样。这样竟然被守住了，哇，没射到。 OK， 还失球。稳扎稳打，绝对不要冲动。漂亮，这个补球漂亮，进攻就是要这样，有队友补球。对啊，到时候进攻就是这样嘛，会了吧？你到时候就配合我这样打。哎，对，漂亮。这个传球真的是有问题。我发现我的滑铲没那么远。哇！排队，我被过了。哇，他们竟然过得了我！嗯，就是这样进攻啊。那到时候进攻就是这个样子嘛。对对对，就这样。从对手那里抢球，积极的射门。对，就是射门。跌倒了。
faire en insultant. Oui, tout est négociable dans la vie, moyenne en paiement. En plus, je suis sûrement. Ok, Zhang Meijin. Yoba. Nice 传球。哇，没能补到。哼，我自己来。哎哎哎。怎样，教练？你看这现在怎么样？下一场比赛4月1号吧。来了，我随时可以进行比赛。上海队目前1-0领先我们大连人。And they're making a change. 啊，劝局了。哦，我们球衣怎么又换了？入球一次，好，入球一次，一定要赢啊！有乌塔比 ，Who can he pick out? Well, really, it had to be further away from the keeper. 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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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守住了，守住了，怎么又在这么危急的时刻上场？So approaching the final whistle, and the visitors on court lose narrowly here. Stuart, what have you made of it? Well, they've certainly lacked a goal threat up to this point. There's been little invention, no real combination play around the box, and the crosses have been erratic. But there is still time to find that moment of inspiration. Can he finish them off? And he finds a fine save. Well, they'll be looking to. 不好盘呐、啊，这球不好盘呐、啊。这守门员怎么看起来又老了一岁？And there's the delivery. 哇，守住了，守住了，很好，很好。进攻，进攻，进攻，进攻。And just 5 minutes remaining.哔哔，犯规，犯规！啊 ！Well, they did have the ball, but not anymore. 好像传的有点怪怪的吗 ？Oh, he looks threatening. Oscar, can he finish? 哇，还好，还好，还好 ！To keep them in it. Well, that's a brilliant save, and it just gives them that little bit of hope now.哦，我们的球，我们的球。哎，为什么？为什么是角球？怎么可能？守门员有碰到球。Can someone get on the end of this? 漂亮哦，漂亮！裁判不要挡我啊！ A bit sloppy in possession. 哎，哎，球被拿了。可以哦，这里好像可以哦。Well, on the attack, hunting for a late equalizer here. 射门 ！And saved by the keeper. 出色的射门。And time for the change now. 不是，那个距离就已经是我的得分区域了。Time really is of the essence. What can they do from this situation? 增加旋转并转动。好 ，Let's see about the delivery. 哎哎哎哎，角球开得很出色哎！啊，怎么会变这样？传太远了。Well, he's got plenty of space on the flank here. 他想一个人过。
也嘛想输这啊。And with that, the attack fizzles out. 跑起来，跑起来，跑起来！And with that, the attack fizzles out. 哇，对面这个拦截！来了，最后的机会了。Well, do they have it in them to level this? 完蛋啦！ That's all they can conjure for now, and that will be all for this game. Defeat for the visitors. That's the big story. Well, Derek, not quite good enough today. Yes, they only lost by one. 没有，刚刚已经每剩几秒了，我最后只能拼自己射门了。Straight in day all round for the coach to think about for the next time.我觉得我这场踢的还不错，射中目标也有射中。哎，要是那里我再瞧个角度。我有。哇！太神了，守门员！我觉得我们大连人，我唯一的队友就是这个守门员。对面，哦，这个奥斯卡，奥斯卡拿了8.2分啊，这么厉害啊！后补，我现在变后补啦。OK， 主场的比赛要比赛了，我先去给我定制一件这个顶级西装。我已经准备好要参与最后的那个，后面不是都会有那个记者会吗？我领带、西装都已经准备好了。接下来我们面对的是沧州雄狮队，三分的，目前在这个比赛中排名第16名，相当相当的后面，应该不会是我的对手。大连人1-0，82分钟52秒的时候，尬的直接上场了。Well, they've decided to make a change. Hey, 一路就这样踢上去。目标达到6.5，好，进球2次，强化。现在什么状况？ Really showing off his wide range of passing skills. 刚刚干嘛？ Possession seeded. 为什么我是传那里？And here they come, still pressing for an equalizer. Could be. 哇！不是，我刚刚明明就往前按，为什么我会往那里踢啊？角球危险。Who's going to get on the end of it? 哇，顶得好啊！哇，什么人守得好啊？不会是我最好的朋友？我开始跑步了。犯规，犯规，谁犯规？黑的犯规还是那个？ Time for a change then. 啊，换人。自由球是不是？
Well, it comes down to the final five minutes. 飞出去啊！ 球回去了。They are making headway, but really they need a goal with time not on their side. 可以哦。来了，看我盘球。哎哎哎！ 他撞到我了。嘿，位置不错。 Oh, it comes to nothing in the end. Really should have made more of that. And a substitution. 他们防守真的很厉害啊。 On the attack in the closing phase. And now passing it through. Wow! 被踢平了! All level again. Incredible scenes. Well, as you can see, the weight of the through ball is key to this goal. And then the shot could not be hit any better. Struck with such venom. Great goal. 我可是守住了对面的另外一边哦。 这完全是后卫没有在做事。 你看,教练受不了了。 这是啥? 这打的是啥? Back underway. Level pegging. One goal apiece in this game. On the attack, is there to be late drama? Well, it came to nothing in the end. 漂亮，我这个抢球漂亮。 And we will have just one additional minute. Well, the conditions look pretty good for the counter attack. 他这里回传了。 And very deftly cut out.
哎呀，滑鼠移动，然后十二嘛。有了。这到底怎么踢啊？看不懂哎。角球。角球就是先传给队友嘛。不太懂，其实我搞不太懂。啊，非常出色。嗯，我也没怎么搞懂，但我非常出色就对了。进阶直射自由球。嗯，这是要怎么踢啊？啊？这是要怎么踢啊？球怎么出去啊？我好像来劲喽。Feel 好像开始对喽。哦，我好像知道了，是不是？对，就是这样。哎呀，没过。要过人嘛。我调角度啊，这个没有办法调角度了，是不是？过两个，好，大概这样。嗯，大概三格半。好，哎。我知道哦，我会了，我好像懂了。高吊球，来，先来个高吊球。好，大概这样。对是对了，但不知道角度是怎么瞧。那这个啥？怎么我踢球都没力啊？怎么可能？bug 不算。外弧线球，哦，也
原来是这样哦，原来这个时候就在瞧角度哦，要看那个线的位置。好，射这里。哦，啊，这个时候就在瞧角度啦。哎呀，怎么转另外一边啊？你倒是不要转这边啊，球要飞出去了，这样球要飞出去了。怎么瞧不了角度啦？哎，没事，65分。不是，他很难瞧角度哦。好，原来是这样。好，当当当当当。OK， 大概这样。啊，好像歪了一点。哇，没过。嗯，能不能换镜头啊？他能不能换个角度啊？OK， 飞不过去。我变强壮了，我开始变强壮了。我要强化我的盘球能力了，强化我的控球能力，球不能再被拿走了。最后一个还是来盘球迷宫吧。我盘球迷宫真的很厉害、欸，对啊，我盘球迷宫这么厉害，为什么实战的时候会变那样？你看，这样这样这样。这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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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射不了，再射门。好，盘球迷宫，可以做得到，漂亮，踢得漂亮。最后一场比赛，踢完这一场，今天差不多休息了。教练说我最近的表现不好，不可能啊，乱讲。来，教练，你就看好这一场。来，80分钟，天津金门虎目前大连人1-0领先。80分钟的时候 ，Gard 直接上场了。They will now make use of the substitutes bench. 呼，啊，热身一下。啊，传球七次，不是剩10分钟要怎么传球七次啊？我要拼进一球。
哇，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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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抢得好。哎，球没出界哦。Nunez。啊 ？Couldn't keep it。And Duhar。How can they find a late leveler？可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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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Comes of it. It looked promising. 机会来了。Well, almost there. The final whistle nearly upon us. Have they done enough to secure victory? 出界了。It's going to be a nervy end to this game. But if they do hold on, 换人换人。对，把这个换下去。教练他刚才乱踢。And in general, 我看到了。Controlled the game. 换一个年轻小伙子上来了。对，很恐怖，真的很恐怖啊！Definitely look as though they want to make this move count. Oh, he's lost possession of the ball. Ah! The keeper. And unable to pick out a teammate. 踢出去了。It'll be a throw.这还能被抢走？ Five minutes left. How can they turn one of these attacks into a goal? And nobody applying pressure. 哇哇哇哇哇哇！这一球危险哦！啊，这回传，现在怎么办？ He takes it away.Well, finally, it goes out of play. 他这回传，我们怎么办？这种情况，对手都中风了。哇，安安啊 ，BB， 这边也差不多要收工了。守门员现在很紧张。可以开球，来。Not much time to make up his mind. 什么情况啊？这到底什么传球啊？This might be the perfect counter-attacking opportunity. 可以来了！哎呀，射不了门呐！Beric. They get forward, but time is very much. 不是啊，我脚还没抬起来啊。And failed to keep himself onside, unfortunately. 走了走了，越位是不是？越位。我刚刚要射门了，那个人跑太快吧？他刚从中间直接跑下来拦住我，完全没道理，两条腿啊。哎，没抢球。Into the advanced position. Oh, they might be onto something, but missed time. Bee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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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eep. All wrong there. He just needs to bide his time. 越就继续越。可以，这个长传非常的好啊！球被抢走了，结束了，漂亮！大连人终于拿下了地下胜利。It was a really tight game, but they were the better side over the 90 minutes, and they fully deserved their victory today. 哇！我旁边那替补的最后才上场，啥事都没做。哇！我刚刚那带球，我要是那一脚有射出来，不得了。
哇，3-1啊！哈，我形象怎么又下降了？怎么可能？教练怎么了？我踢得不好吗？难道我刚踢得不好吗？我觉得还不错。你看，成功一对一，前传、短传、长传，我才上场几分钟，打这么多事情。现在这个替补的位置，大连人开始急起直追咯，第14名，蹲很久了。第一名几分？山东队16分。不是，我只能说前面我们踢的都是那些什么，这个前几名的队伍本来就不好赢。你看我们前面踢什么？上海队，这个河南队，然后这个广州城都是前面的队伍，不好踢，那确实不好踢。武汉 TT 队，武汉 TT 队刚刚3-1很强哎、欸，山东队没输过，输一场，啊？武汉 TT 队一场都没输哎、欸，这么强、啊？我们大连人我们有平手2局哦，我怎么不知道啊，什么时候的事啊？我没被知会啊，没人跟我说什么时候我们还有平手2局。我没上场吗？上一场那上一场1-0哦。啊，准备来收工了。哎、欸，看看要看哪一台，踢一下，很晚了嘞。我今天踢得很累啊，明天还要开会，看看开完会有没有机会开。对，那当然就要看ET啊。这个时间就 ET 最好看。ET 到底一天开几个小时、啊、每天都在开，一直开，一直开。先知之爪是不是超强？强啊！关键时刻就强。多很多应该是很难啦、啊、我的实况时速偏长啊。我这个月已经开了190个小时啊。只有橘子比我高，但橘子有一半是 VOD。ET 也是190个小时诶、欸。我大碗也开了189个小时哎、欸，好多、哦。嗯，其实我还有一半的时间是去 YT 开的。ET 跟我一样多 ，ET 应该少我10几个小时吧。YT 好像我也开了4次吧，4-5次吧。
宝可梦说啥？我今天宝可梦血虐好白痴哦，3-0，一局失分都没有，完全的屌打。先静电他，然后再混乱他，打成白痴。来就看 ET。先知之爪，那个不用触发、哦，那个已经，那个时候我记得他根本戏法就没有开出来。来走。